你不结婚不生小孩，你就是一个不完整的人，没有责任感，自私自利。要是所有人都像你这么想的话，社会就发展不了了。不结婚不生娃，老了生病没人知道。你结婚了，我就完成任务了，找个老公，生活就轻松啦。你都几岁了，这不早就没有好的啦，过了年纪就找不到啦。这些话你是不是经常听到呢？但是大家好像现在都活明白了，都不怎么想结婚。现在的社会，大家都有自己的生活方式和价值观，好像结婚并不是唯一的选择。你看我们父母那一代啊，30岁还没结婚是要被很多人说闲话的。但是90后似乎已经不在乎这些了。90后更注重自己的感受和幸福，不会为了去迎合别人的期望而去做自己不喜欢的事情。我有几个堂哥堂姐表姐啊，他们都30好几40了，有房有车有存款有稳定的工作，但就是没有找到合适的伴侣，即便家人天天催都无动于衷。就像这种思想独立经济独立的人啊，就是不想随随便便找个人结婚，毕竟一辈子那么长嘛。而且现在结婚真的是各种花钱啊，有孩子的教育啊，还有医疗啊，还有各种人情世故，压得大家都喘不过气。经济压力太大，加上最近几年的经济不景气，赚钱也越来越难了。自己养活自己的困难，更别说要承担家庭的重任了。结婚这个事情，每个人的看法都不一样。有人觉得结婚是一件好事情，可以找到一个陪伴自己一生的人，一起经历人生的起起落落。但是也会有人觉得结婚是一种束缚，会限制自己的自由，还要承担很多义务和责任。不过不管你怎么看待结婚，有些事情是必须要考虑的。比如说你要找一个人结婚，这个人要和你有共同的价值观和兴趣爱好，还要有足够的责任感和担当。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和需求，做出最适合自己的选择，不要被社会的压力和别人的眼光所左右，要遵从自己内心的选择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不会抓鱼的鱼妹。现在地龙我们差不多起完了，现在准备去码头卖虾了。已经起完了，准备回家，回去码头卖虾。今天好多虾哦，我们现在准备去码头卖虾。这些虾要拿回去晒虾干。现在到码头了，准备去卖虾。这边卖虾。刚才那个鹤扇还有旺仔那些鹤扇和那些鱼，我们一共卖了100多，然后那些虾大概是13斤吧，30块钱1斤，卖了差不多40块钱。今天卖的价钱还不错，挺满意的。还没下来，回家，太热了。姐，怎么？好的。加了，好热。现在刚回到家，这个阿伯就过来我们家收蟹了，还有一个阿伯想过来买弄仔，然后没有了。这狗是我朋友的，在我家寄养几天。哎，压力啊，压力啊！来，准备晒虾干。
今天太热了，连水龙头的水都是温的。抽奖的虾干还不够，还要继续晒。晒多一点，上次的那些不够多。要放点盐，放点盐才够入味的，放一点点就可以了。要炒均匀。炒均匀，然后就小火盖上盖子，就慢慢煮，3到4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不用放水的哦，小火煮。好了，我煮了4分钟，熟了。这看煮虾，平常煮虾也不用放水的，晾一会儿，然后我们就拿去晒。煮熟的虾我一般都会尝一下，吃完再晒。再煮点菜，粥我已经煲好了，煲了白粥。好，来。我刚洗完了一个澡，其他的那些已经晒成了，已经是成品了。就这么每天晒一点点也差不多够了吧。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姨妹的记得点关注，拜拜。上次做的抽奖活动就是抽虾米的，有好多网友说没有中到，然后我再准备做一次这样的活动。抽奖的方式还是跟之前的一样，转发微头条，还有关注阿鱼妹，名额也是50名哦。8月5号开奖，一定要转发香干虾米的微头条。一定要关注了再转发哦。打开西瓜视频，点击头像进入个人主页，点击我要加入我的粉丝团。加入成功后将获得粉丝团专属勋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鱼妹。表姐夫在外面起没虾仔，我现在跟他的朋友开船出去接他，把那些没虾仔拿回来晒。这些篮子就是拿出去装没虾回来的，有10来个。都是放网下去，网那个没虾的，这些船都是放在那里的，修那个火车的那时候。看这个女孩这里有小手，完了，不要上货了。哇，这条为什么这样？
是因为今天大家出海一定要注意安全哟。现在在等表姐夫，也在要等谁吃才可以起那个虾皮。这些人是过来旅游的，租船出来旅游的。哦，来汇合了。哇，好酷哦！现在跟表姐夫的朋友去不同的渔民那里收虾皮。他要去不同的渔民那里收购那些虾皮，存起来一起。这虾皮就是这么大的，市场不大的。哎，都要敲窗户。这些，这个老板说是可以升级的，但是我试了一下，有点腥那个味道。有一个海茄，这里还起了一条小石斑。真是什么都有啊，在海里。这艘开得好快。而且现在在拉网啊，不知道有没有货。多活吗，姐夫？他还是没知道我知道，没货。我们这点小孩进来，表姐夫出来的比较早，所以我现在跟他的朋友去收虾，等一会就回来。这张网是比较大型的了，等他们拉起来，就把它收走。走啦！到码头了。表姐夫比我们早回到码头，因为我们刚才去收虾皮了。交货给别人。多少都干。多少块钱？有一部分是，还有一部分是他的。这个虾是
真的是长不大的，就是这么小的。这个晒干的话，可以煲粥啊、炒菜啊、煲汤啊，都可以，蒸蛋也可以。反晒而回。哎，今天就这2颗，现在跟这切一起拿回去晒啊，跟梦一样。今天没有什么虾。2颗就2颗。一筐有100是吧100多一点。100多一点啊。这没虾用晒虾皮的，它就是这么大的，最大是这么大的，很少见嘛，这个活的。煮熟吗？不用，什么都不用，就这样晒。保持最新鲜的，对。叫我朋友拉回去晒干，现在。让你朋友来。等一下，我们会在这个地方晒虾皮。这些大鱼就是刚才在那个收那些虾皮的时候，就一箩啊一箩的，有1条半条的就存起来晒了。过一下晒一下。这是散开的。那就不用手了。好，你给最后。做筛不是筛的很均匀，看一下这个要补的很满，都铺完了，晒完了，这个大概要晒多久啊？现在这天气这么干燥，3到4个小时。快啊！这个虾很小。对，我们家的那个虾还要煮了，然后要再晒的。这个2筐大概可以晒多少？2筐大约40筛吧。40筛啊？那挺多的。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鱼的也记得关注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姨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肥妹。今天堂哥纯净水，带上肥妹和嫂子，而嫂子呢？和嫂子一起去热闹，出发吧，开着我们的小3轮去。肥妹，你要不要坐这边？好，我坐那里。坐副驾驶。来到这里下雨了，这个天气搞定没？给10樓。我最大潮的。我未到最大潮。要涨最大潮才可以把船进水。潮正一响，忘点慢点。买点鞭炮庆祝一下。不要。嫂子带上堂哥去找点柚子叶，还要什么东西？姜醋。还姜醋啊？撒一下这个大吉大利这样子的说法。日本乜咧？身體幾好啊！現在有收到，吹告霸道，做咩？做葱解牛，這個是絕了 ，happy。去跑江！放个鞭炮庆祝一下，潮正一響，忘掉媽倆。嫂子說新船下水要去兜一下大運才行，這樣就更好了。對。上船咯！出發！哇！
夏天宵夜好凉快。对。我们回来啦！兜一个大圈就回来了，图个好意头。行大运。终究还是需要一个女主人。对，女主人来牵一下绳子，这样才方便一点。她平常一个人出去钓鱼的时候，这不是很方便吗？喂，嗰鏡一個號我一齊加個菜嘛會係？好啊，我到時叫上湯油菜來。好，我去買菜走。走吧，我们去市场。坐后面。我们阳江有一句话说，3個婦人一條氣，兩個女人就炸街了。我開車，他們就在聊天。喂，車沒電了，等一下大家要下車推車了。為啥？三哥，我車冇電好。啊，抵啦，等我冇打杯，冇自鬼油冇仔。走，这个要不要脱掉？对，脱掉吧。去赶集去买菜了，放这里充电就好了。回家去，诶，报警了，报警了！上坡你们要下车推车。哎，没电了，没办法，又没电了。冲那么一小会儿，这里离家还好远呢。好坎坷。啊 ！My God！My God！ 累死了吗？没电了，我的车没电了。路上遇到了堂哥。我上车了。你上吧。嫂子回去先，跟堂哥的车回去先。你要不要？要不要一起？推吧，等一下没有人力推。我这一点点你去不去？对，那个推了，但是要推车咯。你去吧。我去啊。好，你去吧。你跟着回去吧。去吧，去吧。哎呀，剩我一个了。慢慢开吧，应该可以。减少了2个人，慢慢开还是可以的，有一点点余电。人生路，终究还是要堂哥拖车回去。我的天哪，忘记充电啦，好坎坷。好在还遇到了堂哥在路上，不然我也不知道怎么办了。这里离家还有几公里呢。终于到家了，你们做的还好吗？还好。我到你后面的山我一路唱回来，下坡还容易一点哇！小毛，下来，你。所有菜我们都已经准备好了，准备开煮了。今天晚上由嫂子来掌厨，她煮这个猪肉非常好吃。终于出了一点太阳了，把妈妈腌制的这个瓜咸晒一下，一直都在下雨阴天啊，没天气晒。等一下我排好，它又那个下雨了，白搞了。天气太不稳定了。要是这个天气稳定，我早就刷那个厨房的墙了。对，这厨房的墙都放了这么久都没搞，就这样吧。这时再打一坨在这里。是啥？开饭喽！开饭喽！啊，吃饭还没吃饭就开始了，倒酒了。倒酒，喝酒了。做咩不喺嗰度啊？媽，你睇已經係。你隨手到我媽啊！
跟住奶奶冰咯。嗰邊，等下裝好個湯。來，恭喜今天堂哥船进水哈。對。白凡有個老婆，你們兩個。今天堂哥船进水，非常開心，希望他在事業上越來越好。对，还有最重要就是找到一个良配，能够在这个海上度过神仙眷侣般的生活，那是最棒的。对，不知道他有没有收到。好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雨妹的记得关注哦，拜拜。拜拜。